快看，这是个什么？什么东西呀？没见过呀。这里还有个小圆片，差点被水冲走。研究研究，这个到底是个啥？这里还可以活动呀。这个样子看起来顺眼多了。这里有几个球，但是不能转，我还以为能转呢。看这里应该可以放东西，据我猜测，应该是放卡片啥的。还有这里，这应该也能放东西。刚才捡到的这个圆片是不是可以放在这里呀？哇塞，真的可以呀！但是只有一个呀，这里还少2个呢。找一找河里，看看还能不能找到。看看这是什么？一张卡片，我去，还是3连卡呢。这上面画的人，我怎么一个也不认识？不过这张卡片，我感觉可以塞进这里面，果然是放在这里的，只是卡片的边边被水给泡了。但是这俩还是没有找到，刚才是在这里找到的卡片，那就来翻一翻这附近的青苔下面。果然有东西，看看这是什么？超稀有限定卡！哇塞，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打开看一看了。这卡片我不是很懂呀，这一张怎么是绿色的？你们帮我看一下，这里面有没有好卡？有的话我就留下了，没有的话我就扔掉了。后面还有几张什么 CP 卡，这是要跟谁谈 CP 吗？我先把它们收起来了。这2个圆片还没有找到，继续找找，再找不到我就不找了。我好像是找到了，把这2个也装上，看看效果。哇塞，这也太酷了吧！这里是什么？这个东西居然可以装电池！你们说装上电池之后会是个什么样子？拿回去装上电池，看看怎么玩。拿着这个不知道什么东西的东西回来了，电池我也准备好了，这就装上看一看，充电之后会是个什么样子。这怎么也没有反应呀？我把电池装好了呀，应该是按这里。哇塞，真的响了！看这里还会发光呢。那么这个东西到底叫什么？你们有谁知道呀？